在中国最大的白羽肉鸡养殖场养鸡是一种什么体验呢？我现在所在的位置是福建盛农集团的养鸡场。今天我们已经深入鸡舍，看看小鸡们的生活环境是什么样的。这一排呢，就是小鸡们喝水的地方。在水线上，只要轻啄这个部位，水就会自动出来，小鸡们就可以喝到水了。如果是你的小鸡们在这吃的怎么样，住的怎么样？我们有自动的打料设备，保证这个鸡24小时能够自由采食。这个鸡对生长环境的要求是非常高的，温度，然后这个湿度，然后空气的质量，包括光照的强度，都是在每一天根据鸡的这个生长需求，自动化的去调整，智能化的去校正。晚安喽！我身后的大屏幕显示的是养鸡场的实时监控画面，旁边的智慧监控系统呢，可以显示100多个养鸡场的温度、湿度、蓄水池、水位等等指标。这个温度、湿度还有这个水位的一个监控，能够及时的发现鸡场的一些异常情况，马上的给厂长打电话通知，再也没有了出现因设备异常人员管理失误造成的这个伤亡在孵化之前，机器能通过照蛋识别哪些是能孵出小鸡的受精蛋，并将它们传入定时翻蛋的温控孵化机。小鸡苗出生以后的运输由智能机器人代人工完成，数字技术陪伴这里的鸡走过一生。